大量的红火蚁在田间的蚁丘附近流窜，数量之多令人触目惊心。因此，就有在地主人提到，两年前还不曾看过它们的踪迹，直到长者在拔花生时被咬伤，才发现入侵红火蚁已经来到光复地区。年前，它在拔花生的时间，它在所有的菜园，还有田埂，都会出现。马丁那个古纳，当初，都还在被咬到的时候。 会痒会痛，就像刚刚我讲，大概2个小时到3个小时，它会变起水泡。根据县府统计，目前防治面积约有2627公顷，范围包括新城、凤林及光复乡，其中光复乡的范围最大。去年已经招募7位防治施药人员，经过民众通报并且确认目标之后，就会启动防治程序。 如果民众有类似像这样的状况，可以先通报当地的公所或者是农会，我们会请这些的防疫工作的一些伙伴，然后去做一些的施撒。但是族人也反映，在实际使用防治诱饵之后，效果却不尽理想。你药效过了以后，他又搬到旁边，他又开始做蚁窝，没有根治，反而现在是越来越多。 对此，防疫所指出，红火蚁危害有许多种样态，需要使用正确的药剂及方法，才能够对症下药。呼吁民众发现蚁丘不要任意波动，增加筑巢的几率，应该主动通报交由专业人士处理。但是要如何有效控制，避免持续造成危害，要考验相关单位的处理能力。原生新闻摘要，被黄玲光复采访报道。